未许四蒙卡钳，然后这个部分油管已经被磨破。那我们的处理方式就建议车主先更换。那因为他今天赶时间，那我们就先帮他用舌管的部分做保护，然后它的油管就是走法也都不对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未许改四蒙卡钳，那我们看到它的油管现在就是有过长，跟这个锁点的位置，它有把它就是凹下来。那其实正常的未许不应该这样子转。那我们现在实测就是转弯，来往右转，往你那边转。来往右边转的时候，它都会去碰到离子串。好，到底好回。我们往左转的时候，它会去拉到这条线。正，来再来。 OK， 已经拉扯到线了。好，到底。等一下哦。那我们现在看左前轮一样，状况都是用绑的，然后这个固定扣都是这样子绑起来。那我们现在看它往左打到死之后，这边的已经碰触到内龟板了。好，来往右边打。右边打。来，沿路都在磨。 整段都在磨。好 ，OK， 打直。这就是开始推四轮，会有磨到的痕迹，油管磨到了四蒙卡钳，对，特别是高单价的，可是他们其实。 来，我们今天又遇到一台 Toyota Wish， 它也是后面装了四蒙的 N1R 卡钳，在起步的时候产生嗡嗡嗡的异音，那来找我们协助处理。那我们现在已经将卡钳整个拆开，然后内活塞部分都检查过、清洗过，内油封的部分也检查没有什么问题。它的卸油螺丝还缠止泻带，真的很好笑。主要是它的防尘套，它防尘套你看，大家看到这个地方，我们把镜头拉大，可以看到这个涂那个3秒胶。 这个涂3秒胶，所以导致拔下来之后，整个防尘套是破损的。那我们有准备新的防尘套在旁边，等我准备进行更换。那我们再说明一次，四蒙的防尘套是怎么样？四蒙防尘套就是装这个外侧这个浅这个沟地方，然后他们就是全新防尘套，他们就是这样放进这个沟上面，然后就旁边稍微点一下3秒胶，让它固定起来，就是这样而已。所以它这个拔下来一定会破损。 那么等一下就将这个卡钳重新使用专用的润滑油组装之后，再做个测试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状况，就是因为我们已经点完了3秒胶，3秒胶在那边点完了3秒胶，然后先把它两边油封都防尘套都顶住，让它先干燥，干燥之后我们再把中间的垫片拔掉。 来，我们现在看这个四蒙 N1R， 我们已经分解整理完成。那我们来做一下做动测试，测试一下它做动状况。那我们进行加压，两边活塞同时弹出，手指轻推，活塞就回去了。这样装上去一定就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四蒙 N1R。